好，那 TBS 啊，昨天发表一个民调了，我们再看一下哈。赖清德访问美国回来做的民调，而且也是郭台铭宣布参选以后的民调哈。赖清德30%啊，然后呢，这个柯文哲23%，侯友宜19%，郭台铭14%。好，我再次强调哈，他这个民调是市话跟手机各占一半，很少这样做的。嗯，哦，很少。哦，一般很多就只做市话了，哦，有的呢是市话1/3，手机1/3，像市话跟手机各一半很少，因为非常昂贵哈，成本非常高哈。那好，那这次郭台铭参选，啊，赖清德访美后做过一次，那赖清德说蛮高的啊，37%。那郭台铭参选，赖清德掉下来变30%啊，然后呢，侯友宜19%。柯文哲23%，郭台铭14%，有13%说还没有决定，所以这个民调郭台铭因为第一次出现，那其他都跌，赖清德跌7%，侯友宜跌3%，柯文哲跌5%啊。我们以前知道说，只要郭台铭出来，柯文哲会跌，怎么赖清德怎么也跟着跌，而且一下跌7%，是很显著的呢？啊，为什么呢？啊，当然有几种可能了，一种就是哦，赖清德就跌了嘛，哦，从美国回来本来很高，哦，后来就跌得跟原来差不多了嘛。一种是民进党的一样，郭台铭一定要出来啊，怕郭台铭太低，来支持郭台铭，民进党转移到郭台铭这边，所以让因为其他的民调我看郭台铭大概都是10-12，这是特别高，到了14啊，哦。那当然郭台铭很不服气的啊，说什么民进党支持我没有这个事情，但是从赖清德的确下降7%啊，哦。那另外呢，我们看这个交叉分析了啊。哦，民进党78%支持赖清德，民进党以前是比较高的，民进党以前是80%，这有7%跑掉了，78%支持赖清德。国民党呢还没有什么太大变动，还是64%。民众党77%啊，民进党以前大概一般也有80%了，支持这个柯文哲啊。那教育程度啊，这个比较低学历的赖清德第一名，比较高学历的柯文哲第一名，侯友宜夹在中间啊。那另外呢，地区，哦，北北基赖侯友宜这次算不错，至少跟赖清德打平。哦，北北基本来就是这个侯友宜的根据地嘛，哈，新北市长啊。那柯文哲这边反而比较低，虽然当过台北市长。那桃竹苗，哎，反而柯文哲高，哦，这个比较奇怪。客家地区啊，照理讲以前都是蓝营比较多哈，哦。那另外呢，云嘉南、高屏澎、中彰投就赖清德，哦，那当然我也讲说。侯友宜在这里太少了，他是嘉义人呐，啊，对不对？云嘉南我们都看一块啊，这嘉义人对不对？自己的子弟，那怎么只有15%呢？哦，所以他要加强在这里啊。年龄看起来也一样，49岁以下柯文哲的天下，60岁以上赖清德的天下，然后呢，侯友宜在中间50到59岁，而且这个相当的明显啊，柯文在6岁只有4%。哦，真的搞定了，这没这么讨厌啊，但年轻人喜欢他，哇，这好像哇，这个年轻人爱啊，讲话无厘头，但是呢，年纪大人不爱，人家的给赖清德比较高啊，但是侯友宜要注意了，就年特别39岁以下太低了啊，39岁太低，几乎没有了，7%就几乎没有，怎么会变成这样子啊？那好吧，这个到底怎么回事？我们看一下。赖副民调持续领先，但是否担心在野整合？赖清德似乎轻松淡定，在郭台铭宣布参选总统后 ，TVBS 最新民调出炉，赖清德以30%持续领先，其次柯文哲支持度23%，侯友宜19%。郭台铭只有14%，排名第四。但是相比郭台铭参选前，赖清德支持度下滑了7%，柯文哲掉了5%，侯友宜失去3%。晚到一鸣记，侯友宜错开柯文哲，靠新竹县长杨文科拿下主场优势。不过他心心念念郭董曾经的承诺会支持，在 TVBS 最新民调中，只有3/3的选民认为郭台铭违反承诺，近40%不觉得失信，反而是多数。而系就挺郭的政党倾向，民进党占5%。
国民党17%，民众党12%，时代力量10%，台湾激进党高达24%，跟中立选民占比并列第一。纵观数字，郭台铭参战对赖清德、柯文哲、侯友宜都有影响，形成四方混战。喂，我自己看，大概赖清德就从访美回来之后，大概就是现在他很确定他的民调一直在往下掉，哈。那 TVBS 这一份呢，在这个赖清德跟柯文哲的部分，跟我们的内部民调的数字是比较差不多的，哈。郭台铭的部分，我觉得看起来也是差不多这样子。那我觉得赖清德他会掉下来的原因，我自己觉得跟这个民进党政府目前所表现的相关的一些状况，我觉得还是会联动的，哈。他当然也没有办法切割的那么好，像刚刚大家前一霸讨论的这个超市的部分，我觉得像这个陈吉仲如果继续这样表现下去，我个人也是蛮赞赏的，哈。就是说他呢，首先就像刚刚大家讲的，他不让超市自己出来解释，然后他身为一个部长，不断的跳出来去解释为什么这一家公司可以能够进口这个8000多万颗的这个蛋，哈。那他自己，其实我到昨天他就讲说，他欢迎大家来调资料嘛，因为他讲了半天只说大家抹黑他，好，但是他其实没有说明整个相关的一个内容，所以我昨天办公室已经直接去调资料了，就是限他明天要交给我们，就是他不愿意对外公开的资料，我来帮他公开，包含这厂商的相关的一些，就是他可以承包这些案子的相关的一些条件这样子，所以我自己看目前的这个民调啦，就是说。当然这个赖清德他也没有他想的那么稳，但好像从这个35今天已经到了往下37变30、嗯、30了嘛，齁，那我们自己内部做的部分大概是 28.7 的部分这样子，所以我觉得如果民进党我们接下来即将开议的这个未来两个月，齁，因为今年的预算又是历年就是应该是说蔡英文上任以来最高的一次，齁，我想这一次我们再也一定会强力来做监督，让他能够现行了。嗯，我觉得这个民调啊，赖清德当然下去了，下的特别多。那从昨天晚上到现在，大家都注意到是中间选民跑掉了。那我觉得唯一合理的解释就是赖清德的背负的这个执政的包袱，终于大家开始注意到，说你的政府真的不怎么样。那我觉得关键还是郭台铭宣布要参选。郭台铭宣布参选以后，等于尘埃落定，像柯文哲的支持者就像个避风港嘛，当台风要过境的时候，渔船里面通通渔港里面通通是渔船避风嘛。那郭台铭宣布要选以后，台风过境了，大家都你干刚来的康康啊，大家各奔前程，大家各去想我到底要怎么样，这个所以大家都下去了，但是没有办法解释为什么赖清德下的特别多。不过闲话少说，我对金溥聪、金小刀跟侯友有一个具体的建议啦，再过一段时间，也许不要太长，你就看你国这个侯友支持者里头，到底国民党的支持度达到几趴？人家都80%以上了，你就才60几趴。现在国民党的板块已经不是大党了，顶多讲个中型政党。那你中型政党竟然只有60几趴支持你？那为什么谁跑掉了？当然我讲过，我一直讲过，国民党里头的有四大这个乱臣贼子，哈。那里头你看，像刘家昌，刘家昌在几天前就接受我们伟汉哥的下班和你聊，他讲的那些话，我听了以后真的是不知哭也不对，笑也不对，也不想骂他，我就觉得他甚至很冤枉。活在这个世界，活在这个年代，活在这个地方，又偏偏要管台湾的事，就可怜了。你知道，像这样的深蓝啊，我觉得就人数来讲，大概5%、6%、7%啦。但是他们的影响力很大啊。刘家昌怎么讲？刘家昌支持韩国瑜啊，但是韩国瑜不在名单里头啊，所以他支持郭台铭啊，他要郭台铭用韩国瑜这个智多星来帮他选举。他说这样哦，我输了。我嘛甘心呐，我嘛甘愿呐，这个就是为什么这一群人呐、啊、不在乎赖清德连任了，哎，当选了，不在乎民进党没有下架。他怎么讲呢？他最后讲要我支持那个，就是一天到晚岁月静好，
假装是蓝的啊，乐见绿的赢的那个人，他就讲侯友宜。那讲那么长没有用啊，就是又不是在写歌词，你就是不能支持一个蓝皮绿骨的人代表国民党选上总统。这样的人哈，我觉得金小刀跟侯友宜一定要在一定的时间限度内看看有没有归队。这些人有归队，那国民党就单独干，可以单独干。但是这些人如果不归队，那我觉得国民党就要死心跟柯文哲合作。好吧，侯友宜，今天因为从昨天就开始一直说，今天他会有一个很重要的政策，张立善也抛出来啊。然后呢，这个侯办那边有说哈，那抛出来了啊，就是65岁的这个年纪大的65岁的人排付以后，全额补助健保，他有好像要排付啊，将排付啊，然后呢，这个全民健保补助大概有400万人可以受惠的啊。但这些人本来保费就没有很多啊。不一定啊，就是有些你觉得没有？有些地方政府已经补助了，对对，有些地方政府有些地方政府补助哈。所以，因为我怎么记得？我记得那个时候那个谁啊，谢龙介，谢龙介在台南市发表之前就说，人家其他都补助，为什么就是我们台南没有补助哈？后来就补了，各县市有一些有补助了哈。不过，因为他从中央的角度看嘛，就是没有补助他也补助，意思是这样子哈，或是他补助地方就不用补助了，地方就可以把这个钱省下来了哈。那侯友宜办公室也痛批民进党都抄袭政见，他提出癌症基金，民进党8月23号就说新药专门基金，8月29号他说80岁以上70到79有二期癌症的取消82表，民进党2天后就说陈建仁就说我们会放宽，8月24号下午3点他说全面开放陆客观光，8月24号晚上4点。一个钟头以后，陆委会就宣布恢复大陆团客来台啊。那侯友宜8月24号提出老农津贴不低于8000，8月28号2天后，陈吉仲就说明年1月老农津贴就已经到8000啊。不过也很好嘛，就选举的时候政见竞赛其实并没有什么不好了哈。